刚这边人比较多，这边呢？这边，大家围过来啊！哥哥，你要开灯才能吹哦。耶、yeah, ！哥哥，耶、yeah ！开灯，开灯，啊！开灯，开灯！哦，爱丽丝，开灯，开灯！我没有开，我录影，我录影。哥哥，看我要许愿哦。是我吗？是我吗？对照，是我对照。要，我在录影。我在录你，要不要帮我？我帮你两个整出来啊！没关系，我来。前两个让他出来。你们拍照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再认真许愿哦，再一次，再表演一次来。可以了。好，开始。谢谢大家。他吹的好快哦，他吹的是那种忽然之间起了一阵风的那种。好，谢谢。他本来还在怨叹，昨天去西门町都没有给他买东西。说的是生日礼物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本来还在怕他生气嘞，想去给他补买。念一段吧，哥哥。不用念了。为什么？啊？还要念吗？念一段就好了。你念了，他们都知道这样。你念一段啊。我念不出来。人家在录影，你不念一段，人家听。那医生来帮我念，来。对呀，这个人怎么这样子呢？他第一句话，第二个，还好第一个是我写的。最敬爱的宝师傅，恭贺你福寿与天齐，恭贺你生辰快乐。徒弟我谨代表大家，祝福你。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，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，健康快乐，福寿双全，我们爱你。耶！爱你爱你哦。多谢多谢多谢。今天开放给大家爱。可爱吧，哥哥。哎，对了，那个瑞瑶姐是不是要代表大家献个吻啊？献吻？怎么有一个人在上面干嘛？专业摄影师。来哦，哥哥，切蛋糕。好。奇怪，你们送他什么啊？好。哦，哥们，他带的。谢谢哥，切一刀，你不要切断了。好了，真的。耶。谁要切？来。生日快乐，哥哥！好。这个是个零头一。哥哥看我。那个大主编。哥哥看我。生日快乐。